给我。嗯。因为我发给屋主，让他知道怎么回事。对。Hello， 嗨，好，现在在那里。这边进水，我们检查一下。他说这下面漏水，可能洗衣机有没有漏的。这个下面没有发现漏，但是我看见，你看这个漏水的痕迹，应该是从这儿，你看，从这个管子，这个接头没拧紧，这样下来看。对呀，你看这下面都有漏水的痕迹，这个就是漏水的痕迹。所以我们只要把这个紧一下就应该 OK 了。现在不漏是因为它现在刚好可能你位置一错动，它这个位置又搞好了。你把这进去以后一挤住了以后，它可能斜了一点，它就会漏。对，现在是不漏。哦，这个笨蛋，我知道了。这个里面缠了生胶带，缠了生胶带，装这个的人可能就是有点不懂常识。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得重新装一下。所以我们应该重新把它关闭，因为你这里缠，我等会儿把它取下来，你看看就知道了。我先把它关掉。这就是为什么漏，知道吧？知道了。哎，我还想请教你，我家里那个洗衣机啊，他们说是不是下面有一个格子要看见没？它缠的有这个。缠这个生胶带，那我还要这个垫圈干嘛？对，就是。你缠上生胶带，它密封的是这儿，你这个密封圈，它这个面跟这个密封圈接触，如果接触不到的话，它就会漏。这样子的。对，它这里就是松的，这里就是松的，它就有可能。其实不用放那个胶布就 OK 了。就这个是不能放这个胶布的。OK。这么小问题，搞一大堆事。那没办法，你这个东西就是这样的。不懂的，所以有些时候就是，就会误事了。有些可能就是用手拧的，它也拧的不紧。你看现在我是拧不动的，刚才是能拧动的，刚才就是要这样使劲拧，它是能，你这使劲拧它才能拧的，那个一般来讲它是拧不动的，如果很松的它就是不对。
这边就是对的，你看它这边没缠，所以它这边不漏，你看漏的是这边，对吧？这个水位有点太高了。是吧？你说是它这个设计问题？热水的温度有点高。哦，那怎么调啊？那锅炉。哎，你会调吗？可以。帮忙调一下。是，我就觉得奇怪，怎么这么热那个水？对，太高了。它可能还是适合冬天的那个温度。没有设置那么高。哦。设置高，你看这是管子都是软的，都已经烫软了，很容易出现问题。出问题了。好。OK。这就可以了。再试一下。洗衣机是新的，很新，2-3年，漏水，但是不知道哪里漏，查来查去不知道哪里漏。电工老吴检查了，发现后面的水管没有接好。然後呢條樓梯上去，即係淨係呢個樓梯嗰個位都有壓尾，即係有陣臭味。咁我佢哋就覺得一定係壓尾嘅，因為嗰時覺得都係成年，然後拆晒佢啲人水喉爆，然後係啊，都要整，但係佢成年就係咁哮喘。所以你話 check 咁佢呢度係漏水嘛？咁如果有噏味正常係咪？如果係呢幾條啊？唔緊要嘅，咁因為同阿 Helen 你嚟 check， 咁所以係咯，咁你睇下，即係我哋係知道我有一陣臭味，嗰度成陣臭味就係呢個房嘅 ，OK？ 呢個房嘅，我刪晒啦，我呢個房嘅，咁然後我上面。會唔會係你嗰個個洗手盆嘅水嗰度嗰個？我看看。因為佢咧，去到如果洗手盆冇水嘅問題嘅話，佢嗰度哪個管子也有問題啊？就是那根管子嘛，所以他那沒接好嘛。那要重新接。给它拧上。这台洗衣机。这个管道装的不好，刚才这个地方也漏，这推进去以后，在这个地方漏得厉害，看着哒哒哒往下，所以它有2个点，一个是这个点，一个是这个管子的后面的进水口这里漏，所以这2个地方漏，必然就会在地下流水出去，就会流在地下，从地下慢慢再流出来，所以这个洗衣机是没问题的。就是由于我们安装的时候没有注意到细节，并且安装方法不对，并且这个也没有拧紧所导致的故障。行了，这台洗衣机的漏水故障就这么给它解决了。让它继续观察。这期视频就短一点，然后也说明一个漏水的故障问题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